这家公司开发出了一种培育人造肉的新技术，不仅包括常见的肉类，甚至连金枪鱼、鲑鱼、青花鱼和虾都可以通过技术培养得到。这种产品既不流血也不伤身，而且非常健康，关键是可以持续生产，每一口吃下去都像是增加了功德。接下来，女总裁尹自由计划在半年内培育出人造米土豆和棕榈油。在宣布这一重大新闻后，尹自由把话筒递给了 BF 公司的首席教授，然后他离开了现场。有个男人也悄悄跟着他一起离开。这时，会场外已经聚集了大批民众围攻 BF 公司，他们高举横幅进行抗议。有人指责尹子由是杀人犯，但也有很多人自发举着尹子由的画像为他加油。现场就像是黑粉和粉丝的对决。身处风暴中心的尹子由一上车就戴上了耳机，把所有的噪音都屏蔽了，无论是支持还是谴责，对他来说都只是噪音。抗议群众大声喊叫，有人冲着尹自由的车扔臭鸡蛋。尹自由已经习惯了这一切。下班高峰期难免会遇到堵车，路边一个男人撑伞站在小雨中，静静地看着尹自由的车被堵在车流中，他似乎在等待着什么。随着他的目光注视，突然有人从天而降，重重地落在了尹自由的车上。女下属急忙上前，她想检查尹自由的状况。这时一个声音阻止了她。女下属有点懵，这人是谁啊？难道他认识那个坠楼的男人？那男人摇头说不认识。与此同时，另一则消息传到了现任总理鲜鱼仔耳中，攻击尹自由的人是因为 BF 公司的人造肉导致他破产的畜牧业者。监控摄像头拍下了一切。那男人在天桥上徘徊超过1个小时，他是盯着尹自由的车跳下去，意图同归于尽，但尹自由没死，那男人在救护车上死了。这起案件的关键是这男人怎么知道尹自由会从这条路过。经过刑警的调查，这里是离 BF 公司唯一的主路，而且这条路常堵车，这地方确实适合伏击。总理准备喝口水，吩咐下属用自己的名义分别给殡仪馆和医院送花圈。尹自由在医院的病房里看监控录像，立刻注意到关键时刻救他的那个男人。女下属通过监控确定了男人身份，提出了他的猜想，但一个普通路人会涉及命案吗？女下属觉得似乎在哪儿见过这男人。那男人回到家，正在清洗沾满血迹的双手，他的脑海中再次浮现战场的景象。BF 公司接连不断的灾难，尹自由总裁被袭击的那个夜晚，公司最关键的研究项目室竟然被黑客 X 公民破坏了。研究室的所有文件都被泄露了，黑客还锁定了研究室的电脑，索要高达800亿韩元的赎金。几乎同时， BF 公司被曝进行非法研究，他们的人工肉培养液全是病原体。这则消息成了所有媒体的头条。想让媒体查清楚是谁爆料的，报社确实已经在调查爆料者，但是调查结果并不令人满意。他们追踪了 IP 地址和电子邮箱，发现 IP 地址在加拿大，但这个位置并不存在。电子邮箱的昵称叫史洛斯基。进一步调查指向了 X 公民。尹自由得知此事，无法静心休养，他当天就从医院返回公司。公司的网络安全专家介入调查，发现黑客是在下午4点远程攻击了4楼的路由器，成功侵入了实验室的安全系统。他们提供了一个账户，要求在48小时内支付赎金。赎金的支付方式是比特币，而开设加密货币账户根本不需要任何身份证明。教授非常愤怒，但女下属发现了一些奇怪的地方。黑客侵入的时间正好是新产品发布会的时间，很显然他们很清楚，那时候所有人都在发布会上，实验室无人看守。难道是公司内部有内鬼？尹自由认为这不像是黑客的常规做法，不如先反思自己的问题。网络安全专家发出警告，对付勒索软件必须彻底断开网络连接。尹自由决定实验室停工2天，他打算请食品安全专家来分析培养基成分，并出具报告来平息风波。至于黑客攻击的问题，他打算私下解决，避免影响公司的股价。女下属把尹自由之前觉得可疑的那个男人短时间内调查得清清楚楚。这位男士曾是上合集团会长的私人保镖，他曾在尹自由和上合集团会长的会面中见过对方，所以觉得眼熟。但这个男人最近被会长解雇了。女下属询问尹自由是否需要深入调查此事，尹自由没有明确表态。他回到办公室问小艾，国内其他机构是否也遭受过这个黑客组织的攻击。小艾给出了一个出乎意料的回答：2022年海军情报部也遭到了同一个黑客组织的攻击，但这件事并未见诸报端，看来也是悄悄处理了。尹自由突然想到了什么，他拿起那个男人的简历，仔细一看，
果不其然，简历上写着这个男人从20年到23年在海军情报部工作过。尹自由不禁陷入沉思，这件事和这个男人有关系吗？是应该避开他好，还是利用他更妥当？从此刻起，这个神秘男人于彩云的身份更加扑朔迷离，来到了前总统李文奎的家。原来于彩云曾经是李文奎的保镖，这次也是李文奎发给他 BF 公司新品发布会的邀请。他这么做是因为知道于彩云退伍后一直在追查当年的事，那时候于彩云还是总统的保镖，李文奎还在任总统。有次总统出访，在飞机上突然宣布要增加一个行程，他打算去探望驻外军队，但韩国并没有驻外军队。编剧这是在搞笑吗？不管怎样，总统探望军队时遭到袭击，显然有内鬼泄露了行程。这次袭击造成严重后果，李文奎总统双腿被炸断，只能截肢。截肢后他无法继续担任总统，就这样成了前总统。几个财阀有的死了，有的受伤，但也有活下来的。最让人怀疑的就是那几个活下来的人共有4个人：上合集团的朴大成会长， BF 公司的女总裁尹子友， STL 的会长李南镇和科技游戏的韩基浩。为此，于彩云特意潜入上合集团，成了会长的保镖。但在收到 BF 公司的邀请后，他决定不顾会长的挽留辞职。于彩云对此没有否认。李文奎认为4个嫌疑人里，尹自由最让人怀疑。于彩云问他有什么依据，虽然李文奎没有直接证据，但他认为尹自由有充分的动机。尹自由之前极力劝说，想推翻把培养肉定义为基因改造商品的法律。他还列了例子，提到美国和法国都已将培养肉视作普通肉类。当时他并不同意，但尹自由最终还是得逞了。在他因袭击事件下台后，新上任的总统帮尹自由废除了那条法律，使他大发奇财。这次他想帮于彩云揭露真相，他要揭出真相，打败尹自由。李文奎心有不甘，指责当年作为保镖的于彩云未能保护他，他难道又要犯同样的错误？于彩云无言以对，羞愧地垂下头。李文奎要求于彩云去接近尹子友，成为他的左右手，赢得他的信任。他会帮于彩云在 BF 公司当保镖。于彩云离开后，总理鲜鱼仔突然出现，于彩云完全没有怀疑，他决心找到尹自由的罪证，让法律制裁他。很快，于彩云获得了在 BF 公司的面试机会。他去公司参加面试，这家公司的面试过程很特别。第一关是让于彩云戴上 VR 眼镜，进入一个虚拟现实的对战。他击败了对手手里多了一把枪。下一步是进行射击测试，射击测试结束后，接着是赛车比赛。他操控车辆成功甩掉了几辆追赶的车，轻松赢得了比赛。这系列测试完成后，接下来是由 BF 公司的温总监负责面试于彩云。于彩云之前已经查阅过温总监的资料，据说温山和尹自由关系非常深，甚至有传他们是情侣。温山在 BF 公司担任多个职务，他是研究总监，同时也是研究2组的组长。尹自由创立 BF 公司时，温山为了公司的发展，曾经担任了3年的医学检验员。温山开门见山的提问，询问于彩云的工作经历，本可以在军队成为佼佼者，为何选择退伍？于彩云回答说，人往高处走，谁往低处流。温山进一步追问，理解你去上合集团当会长的保镖，但为什么现在不做会长的保镖了？换句话说，想要对尹自由不利的人太多了，尹自由现在是最需要保护的人。这话确实没错。尹自由23年在北美时曾遭遇攻击，24年参加绿色和平会议时也遭到了极端分子的袭击，这些都是公众所知的事件，而公众不知道的还有更多。不清楚还有多少次袭击，于彩云的直言不讳让温山有些哑口无言。此时尹自由还没决定是否支付给黑客的赎金，他召集员工开了个会，员工们也是一头雾水。温山把对于彩云的评估报告给了尹自由，重点是于彩云的背景特别清白，这一点上次大集团会长选他之前肯定详细调查过他的背景，唯一的顾虑是尹自由，他能不能信任这个新来的保镖。这时女下属带来了2条消息，一条坏消息，另一条更糟的消息。坏消息是总理鲜鱼仔想见他，更糟的消息是南美的毒贩对他悬赏重金，就为了他的脑袋。南美毒贩追他的原因很简单，因为棕榈油是南美的主要产业，如果尹自由能人工培育更便宜的棕榈油，就不用种植棕榈树了，这会让很多人失业。尹自由早就意识到这一点，他早有预感，但这件事还是让他感到害怕，所以他必须确保保镖能保护好他，并且保镖要可靠，这需要一番小测试。
从 BF 公司回家的于彩云，立刻感觉家里有异样。于彩云保持冷静，装作没察觉，四处叫着自己养的猫，顺便拿起厨房的西瓜刀自卫。果然，一进房间就被藏在门后的壮汉袭击。于彩云立刻用刀架在壮汉脖子上，逼问他是不是 BF 公司派来的，但那壮汉嘴巴很硬。这时，客厅里的一个男人抱着猫，笑眯眯地跟他打招呼。壮汉趁机抢刀，与彩云扭打在一起，两人打斗激烈，几乎同归于尽。沙发上的男人慢条斯理地说明了来意，他威胁要利用于彩云在国外读书的女儿和陪读的妻子，逼于彩云把尹自由交出去。只要于彩云照做，他们就不会对家人动手，还会给于彩云一大笔钱作为感谢。于彩云一气之下掀了桌子，差点没朝他脖子上划一刀。那男人急忙求饶，说门外的女人会解释一切。原来这是尹自由的一场测试，难怪尹自由会有所怀疑。于彩云出现的时机确实太巧合了，正好发生了自杀式袭击。于彩云恰好在现场，正是他最需要保镖的时候。履历无懈可击的于彩云出现了。尹自由最在意的是于彩云的那段军职经历。他曾在海军司令情报部工作，他想确认海军司令情报部在遭黑客攻击后是否付了赎金。于彩云以保密为由拒绝透露，但他的表情已经泄露了答案。他们是私下解决的，连海军都没抓到那些黑客。于彩云觉得抓到这些黑客唯一的机会，就是在他们把比特币换成现金时，联合国际刑警组织进行追踪，这样有一定机会抓到黑客。尹自由下令女下属支付了800亿韩元的赎金。此时他正准备去见总理，总理对 BF 公司最近的丑闻非常不满。BF 公司几乎代表了韩国的国家形象，总理希望尹自由能澄清最近爆出的丑闻，特别是关于培养液全是细菌和病菌的报道。但尹自由不可能公开培养液的配方，那相当于泄露了自己的商业秘密。他最多只能把培养液送检食品安全机构，同时他也不能公开报警，不能公布自家实验室遭到黑客攻击的事实，因为这会让公众更加确信黑客窃取了他的核心技术，确认他的培养基全是细菌和病菌构成的。尹自由既要保护公司声誉，又希望抓到黑客，只好请总理出面帮忙，让他联系国际刑警，私下监控800亿韩元的资金流向，捕捉黑客。没想到总理因为尹子由求助于他，开出了天价条件。既然尹子由给了黑客800亿，总理也要800亿捐款。尹子由没明说同意还是拒中。尹子由离开总理府后接了个电话，实验室的员工下午5点落水，目前还在昏迷中。实验室最近接连出事，尹子由不禁怀疑公司里有内鬼。于彩云把尹自由送回了住处，然后他自己回家了，取下身上的监控设备，回顾了一整天的经历。尹自由电脑上的那封勒索信让他觉得很不寻常，他曾亲眼见过海军情报部被某公民组织攻破的勒索信，那封信和尹自由电脑上的勒索信感觉有点不一样。细致对比之后，他马上去找尹自由，证据在 X 公民的文件中明显有俄文的标点符号，但尹自由收到的勒索信却完全没有俄文标点，反而出现了只有韩国人会用的特殊标点。很明显，黑客故意假扮成 X 公民，企图把责任推给 X 公民。对方这样做可能是害怕尹自由发现真相，这些黑客很可能是尹自由身边的人。那么内鬼到底是谁呢？女总裁尹自由被勒索了800亿，通过保镖和彩云的调查，这个黑客可能就是内部的人。尹自由立刻开始调查内部员工，在几千名员工中买了机票的只有即将退休的金教授，他买机票的理由很充分，是去凤凰城看望儿子。尹自由还是有所怀疑，他让保镖和彩云下班后秘密跟踪安全总监，他想看看安全总监下班后会不会有什么异常行动。但细想之后，尹自由又觉得后悔，因为作为网络安全总监，他对黑客攻击确实最熟悉。如果他真是内鬼，完全可以悄无声息的把 BF 公司的钱搞走，而这个黑客的手法显示出他的专业远超安全总监。这样的人，尹子由身边就有一个，那就是最近加入的于彩云。尹自由越想越觉得于彩云特别可疑，他又一次调查了吕彩云的背景，果然发现了一些奇怪的地方。几年前尹自由陪总统遇袭时，吕彩云竟然以军人身份出现在那里，也就是说他们其实以前见过面，但于彩云却隐瞒了这个事实。那时的李文奎总统就非常贪婪，现在他的外孙鲜鱼仔也是一样贪得无厌，手段残忍。尹自由确信他们觊觎 BS 的财富，肯定会派来内鬼。在尹自由看来，于彩云很可能就是李文奎总统派来的内鬼，不然一切怎会这样巧合。
说不定连勒索软件都是他发来的。于彩云急忙否认，但尹自由一离开，于彩云立刻给李文奎总统打电话，他请求李文奎的帮助，希望能见一下当年的恐怖分子基尔，并向李文奎说明尹自由已经发现了真相。他告诉李文奎自己也是当年事件的一部分。李文奎听后立即给自己的外孙总理鲜鱼仔打电话。第二天，警方开始调查洪小姐的事故现场，他们怀疑洪小姐的车子超速坠湖，这并非意外。尹自由向温总监报告，这一切很可能是内鬼的手段。温总监是洪小姐最后的联系人，他们最后通话的时间是5点。警方通报，洪小姐的车是6点10坠湖的，也就是说洪小姐可能是在5点到6点之间出了事。尹自由让自己的人工智能小爱调取了公司员工的位置信息，查看洪小姐5点到6点期间周围有哪些人，结果全都指向了金教授。定位显示金教授当时在家，但是无论打多少电话，金教授都没有接。他们急忙前往金教授的家。温总监试图为金教授辩解，他解释说洪小姐经常去金教授家送资料，可能洪小姐是从金教授家回公司的路上出事的，但从金教授家到公司车程至少需要20分钟。6点时，洪小姐已经被警方发现车祸现场，而金教授的定位仍然显示在洪小姐附近，这完全说不通。唯一的解释是洪小姐的车祸是金教授导致的。尹自由情感上难以接受这个可能，金教授是他创业伙伴之一，他们认识已经超过20年了，如果连这么长时间的朋友都不能信任，那这世界上还有什么能信呢？真是难为你了。事实确实如于彩云所说，事发当天下午4点，洪小姐正在给金教授送资料，她听到屋内传来成功的欢呼声。这时公司里传来消息，通知所有实验室员工赎金已付，资料已经恢复。金教授的欢呼让洪小姐产生了疑虑，她下楼后立刻打电话给温总监。这一幕正被金教授看见，他动了杀人灭口的念头，他把洪小姐弄晕，然后设法把车推进了湖里。为了推迟被发现的时间，他把洪小姐车里的行车记录仪带回了家，接着他迅速逃离现场，但这仍然让他心神不宁。于是金教授这天重新装上了电话卡，像往常一样试图联系温总监，试探他的反应。没想到温总监说他已经在他家门口了，这让金教授意识到自己的事情可能已经暴露了。电话那头突然传来尹自由的质问，让他彻底绝望。尹自由心里也非常不好受，回想起当年的事情，其实是金教授求他，他才答应帮助他的妻子治疗。金教授其实是真正的凶手，竟然还想伤害关心他的洪小姐。尹自由立刻动用所有关系，把金教授加入到禁飞名单，阻止他离境。但金教授似乎毫不在乎，总让尹自由觉得他可能已经逃出国了。实际上金教授确实已经出国了，飞往了越南，甚至注销了自己的护照。尹自由反复回忆过去，记得金教授的妻子患了大肠癌，他为了救妻子求助于尹自由，希望用还没经过临床的新技术治疗他的妻子。尹自由为了获取实验数据，同意了进行手术。手术失败本就是一场赌博，金教授输了赌局，开始怪罪尹自由。如果不是尹自由同意手术，他的妻子可能还能多活几个月。这种想法真的很没有道理。那如果当初尹自由没同意手术呢？金教授也可以试试这个方法，怪他不救人。两种选择都不对，总归是尹自由的责任。尹自由不认为自己有错，他只是感到头痛。于彩云察觉到他心情不好，故意在冰封的湖边让他下车，让他深呼吸放松一下。尹自由心情稍微好转，马上让手下在越南悬赏5000万韩元，寻找金教授的行踪。于彩云借助前总统李文奎的影响力，获得了会见恐怖分子基尔的机会，但对方仍旧对过去的袭击案讳莫如深，显然无法从基尔那里得到信息，只能从尹自由这边着手。于彩云急需得知尹自由的计划，出狱后他直奔老挝的黑中介，想请他们帮忙找到金教授，但黑中介误以为他是警察，根本不愿意听他解释。于彩云只好制服所有打手，并抓了一个人质，强迫他拿出口袋里的悬赏通告。这天总理的父亲鲜鱼根想要和尹自由谈一笔交易，鲜鱼根出价32万亿韩元，要买下实验室和细胞培养技术，尹自由可以保留服装部门和其他的子公司，鲜鱼根只要主公司，还有实验室和细胞培养技术。这个报价确实很诱人。门外的保镖和彩云回忆起上次见鲜鱼根的情景，那时他在爆炸中受伤，醒来后的第一件事就是拄着拐杖去看望前总统李文奎，向李文奎道歉，他没能保护好。鲜鱼根得知后冲进病房，责怪他保护不力，态度相当嚣张。
只是因为于彩云敢直视他的眼睛，咸鱼根居然想扇他一个耳光，这种态度就像把军人当家奴。这么跋扈的人，却在尹自由面前装得很体贴。老大哥当总裁多累啊，赚的钱都不敢花，还得不断投钱进公司，不如把公司卖了吧。我这是为了你好。尹小姐这么年轻又美，尹自由对这番大方的提议心动了。虽然培养肉技术领先，但随着产品不断推出市场，迟早会有竞争者追上，到那时 BF 独大的局面就会被打破，竞争将变得更加激烈。没想到鲜鱼根听后反而精神一振，来了精神。他的道森公司起家于电器，早就习惯了激烈竞争，他家的产业庞大，最不怕的就是竞争。但尹自由势单力薄，基础浅，公司数量寥寥，在激烈的市场竞争中未必能存活下来。这话让尹自由感到有些不安，但他还是礼貌地表示需要时间考虑。与鲜鱼根的会面结束后，却发现门外的于彩云已经悄然离去。总理鲜鱼仔回到房间，询问父亲谈判的结果，但鲜鱼根更关心的是别的，那就是尹自由的保镖竟是李文奎爆炸案的随行军人。对此他非常不满，李文奎前岳父也插手了这件事。鲜鱼仔觉得这是个不错的选择，鲜鱼仔只能在父亲和外公之间做选择。尹自由在回家路上，一路上思考这次鲜鱼根的并购提议，他能感觉到咸鱼根急于要得到他的公司，但为什么他这么急呢？正想着，于彩云的电话打了进来，他告诉他一个好消息，尹自由因为于彩云的出色表现，又开始产生怀疑，坦白说是通过黑中介，私下里花了3000万韩元，才得到了金教授的线索。这时鲜鱼仔也知道了金教授用假名拿到了泰国护照，坐飞机前往法国。法国警方此时已经针对金教授发布了红色通缉令，只要他一落地就会被捕。同时在飞机上的金教授喝了空姐递过来的鸡尾酒，马上就完全失去了意识。尹自由不知道金教授已经去世，他还在追问那3000万悬赏的详情。于彩云解释说是自己的钱，尹自由不明白为什么于彩云不通过正规途径，而要自掏腰包悬赏，这让尹自由震惊。但这次也让他看到了于彩云的能力，他决定信任于彩云，但他希望于彩云答应将来离开 BF 后不为其他公司工作。这时他的下属发来消息通知他，金教授已在飞往法国的飞机上去世。尹自由感到如晴天霹雳，差点把手里的纸杯捏爆了。幸好于彩云及时抓住了他的手，这才没让热咖啡烫到他。果不其然，第二天满城风雨都是尹自由的新闻，质疑金教授私吞巨额资金，并暗示他毒杀了别人。面对记者的密集围堵，尹自由表现得很冷漠。示威者围堵了公司大楼，尹自由无法再留在公司，偏偏附近的高级酒店客满，没办法腾出整层楼。于彩云提了一个建议，让尹自由暂时住在他家。他们不知道的是，有个男人正打算潜入于彩云的家，他试图撬锁，听到声响后急忙翻墙逃走。于彩云家的猫意外的对尹自由非常亲近，这份喜爱甚至超过了对主人于彩云的喜爱。于彩云解释说，这房子原本是他父母的，但他们最近移居国外，和姐姐一起。他建议尹自由应该公开反驳怀疑，证明自己是清白的。于彩云表达了自己的疑虑，他怀疑尹自由是否会为了生意去杀人。在某种程度上，他的怀疑是对的。尹自由也不打算辩解。第二天，李文奎总统得知并购失败，又开始策划诡计。考虑到 BF 公司对尹自由的重要性，就像他的孩子一样珍贵，但如果真的生死攸关，他还是会选择公司。那一天，尹自由收到了总理要求见面的电话，急忙赶到总理府，却看到鲜鱼仔匆匆离开，尹自由空手而归，只能无奈返回。没想到路上被人堵路，交警指引他们绕道，走进了一条小路。尹自由突然遭到伏击，那些歹徒手持枪支，司机在躲避时不慎让车撞上了树，他们只能强行带着尹自由逃跑。即使于彩云一路上击毙了几名歹徒，依旧于事无补，最终被逼至山脚。尹自由不由得回想起以前的爆炸案，于彩云还在安慰他。时间一分一秒过去，歹徒越来越近，突然一枚手榴弹被扔了过来，于彩云冲起来把手榴弹扔回去，在这过程中中了几枪。尹自由看着奄奄一息的于彩云，非常惊慌，难道这就是他们的末日吗？突然，于彩云在保护尹自由时重伤，幸好没有器官受损，但胸口的肌肉被枪弹撕开，仅靠输血已难保住生命。在这种情况下，最好的选择是使用 BF 公司的研究成果。尽管洪小姐反对这一冒进的决定，但时间紧迫，随着枪手的落网真相逐渐浮出水面，这些人都是有前科的瘾君子，南美黑帮通过毒品诱惑他们，
指使他们攻击警局、抢夺武器，然后在对 BF 公司的女总裁尹自由进行袭击时，袭击目标尹自由幸好没受伤，不过他的2个保镖就没那么幸运了。其中一个保镖伤势特别严重，命悬一线。事实上，根据一般情况来看，于彩云的伤势几乎是不可能存活的，但尹自由及时出手，他给于彩云注射了公司研发的组织培养物。这项技术以前从未在活人身上试过，但尹自由对自己的这项新技术充满了信心，他坚信这技术能救回于彩云的生命。谁知道，刚把培养组织注入于彩云体内，他就出现了免疫排斥反应。此外，在检查时他们还发现，于彩云的左耳蜗遭受了严重损伤，这其实是个旧伤。尹自由想起了于彩云之前因伤退役的原因，原来就是这个伤。于彩云曾说自己的伤不影响生活，但耳朵受伤，听力受损，怎么可能不影响生活呢？其他人对此都感到不解，这种旧伤并非无法治疗，为什么于彩云不选择接受治疗，而是任由这伤势持续至今呢？于彩云挺过了免疫排斥的危机，伤口出现了不可思议的变化，只用了几秒钟，几乎要命的枪伤竟然痊愈如初。尹子由总算松了一口气，他摘下眼镜走出了地下室，面对同事的关心，他显得格外冷静。处理完所有事情后，他独自一人躲进了一个秘密房间，摘下所有的伪装，他痛苦地蜷缩起来。这一次死里逃生，让他的精神创伤再度爆发。庞佛回到了战场的他，在遇袭的时候，枪声和恐惧像幽灵一样缠绕着他。经历一阵短暂的崩溃之后，尹自由迅速换好衣服，振作起来，让自己重新变回那位完美无缺的女总裁。他回到地下室打算守夜，温总监劝他回家休息，但对尹自由而言，公司就是他的家，这让温总监非常生气。尹自由决定要加班通宵，但突然他又开始担心于彩云的小猫，今天怎么办？因为主人于彩云受伤了，不能回家，如果他不回去，小猫可能就要饿肚子了。这样心软的尹自由，在外人眼中却是个冷血杀手的形象。尽管他今天刚经历过枪战，很多人还是认为这是他自导自演的，用来掩盖毒杀金教授的丑闻。说到这次袭击后谁最开心，那肯定是鲜鱼和莫属。他认为自己的总理儿子鲜鱼仔真聪明，故意攻击与尹自由关系密切的于彩云，只是为了试探 BF 公司的技术进展，这让鲜鱼仔几乎气炸了。他怎么可能为了便于观察，命人对尹自由开枪？尹自由整晚都在犹豫。第二天工作时，还是忍不住惦记着小猫满直，他立刻匆匆结束工作，直奔于彩云的家，为小猫满直清理猫砂，添置猫粮。于彩云醒来后，独自从手术台走下来，他意外地在这地下室里发现了满屋都是 BF 公司秘密制造的器官，这一幕真是太恐怖了。他怀疑自己在昏迷中可能也被植入了什么器官。于彩云立刻给尹自由打电话，尹自由解释说，那些器官不是猪的，也没有进行移植。这下于彩云确定了，那些确实是人类的器官。原来这是 BF 公司最大的秘密，他们竟在暗中进行非法实验，培育用来给富人替换的人类器官。尹自由在他眼里一下子变成了个只图利益的人，还是个想要长生不老的邪恶科学家。他完全不听尹自由的解释，也不理会温总监的阻止，直接离开了 BF 公司。他去找前总统李文奎，但没能见到前总统，只见到了总统的外孙总理鲜鱼仔。鲜鱼仔觉得于彩云想要查清真相的决心真是太愚蠢了，但这并没有让于彩云动摇。他坚信自己一定能找到真凶。得知于彩云安然无恙，一直想要长生不老的鲜鱼根立刻坐立不安。他已经70岁了，身体也在不断衰老，他最害怕的是死了之后钱还没花完。作为一个财阀，他迫切希望能长生不老。于彩云的被救活证明了一点， BF 公司真的有起死回生的能力。鲜鱼仔早就知道他父亲的残忍，但听说他想解剖活人，还是让他大吃一惊。这种疯狂的想法他是不支持的，鲜鱼根只能暂时忍住。第二天，于彩云回到了 BF 公司，温总监解释说他受的伤太重了，失血严重，所以给他输了人造血，还在伤口植入了培养的肌肉纤维。简而言之，只做了手术，没有进行任何器官移植。但于彩云不会被这些话蒙蔽，他经历丰富清楚，市场上的人造血存在很多副作用，根本达不到这种效果。BF 公司竟然有无副作用的人造血。尹自由坦白，这种人造血还未通过市场审查，仍在秘密研发中。至于那些培养出的肌肉纤维，还不确定是否有副作用。原来尹子由随手用电子皮肤还治疗了于彩云的旧伤和左耳蜗，一并处理了。现在的于彩云不仅听力完全恢复，简直有了超人的听力。
但于彩云一点也不开心。尹自由不明白，他为什么不愿接受这种治疗。于彩云坦诚当年没做手术，是因为手术风险大，可能影响行走，风险太高，他不敢尝试，因为一旦失败，他就会成为家庭的负担。现在看来，尹自由治好他，不如说是把他当实验小白鼠了。他认为这些技术，尹自由只是为了将来高价卖出。说完，他愤怒地离开了。保镖的年轻同事对内情一无所知，他还在试着讨好他，但于彩云对年轻保镖的示好视而不见，这让年轻保镖越发好奇。他试图潜入地下室一探究竟，结果不出所料，门是锁着的，这让他感觉自己被孤立了。尹自由这次也参与了行动，他找来所有参与救援的员工，大家表扬，同时他嘱咐他们现在要保密，不要泄露任何信息。最后尹自由留下了差点被金教授杀害的那位研究员。在整个公司里，洪小姐是最关心金教授的，她和金教授的关系也特别亲密。当金教授的太太重病时， BF 公司也伸出了援手，进行了救助，但那次救援并不成功。金教授的太太去世后，他没有责怪同事，但之后金教授却把所有责任都归咎于他们。他在公司内植入勒索软件以报复。这种恨，尹自由不明白是从何时开始的。而且金教授的死很是蹊跷，他似乎是为了逃避被捕而自杀，喝下毒酒。但他不应该知道，自己一下飞机就会被捕，飞机上是不能打电话的。如果他知道自己落地会被捕，完全可以不登那趟飞机。金教授是在喝香槟时中毒，明明是在庆祝自己的成功。他的死让尹子友觉得背后一定有人在策划。这个人让忠诚的金教授开始指责公司故意报复。洪小姐细致的回忆提供了线索。自从他的太太去世后，金教授参加了一个癌症患者亲属的支持小组，在那里他交到了朋友。从那时起，金教授似乎开始改变。不久他就退出了支持小组，他批评那些人都是胆小鬼，他变得更加偏激。尹自由记下了这个事件，让保镖去调查支持小组。他原以为于彩云离开后不会再回来，所以把这个任务交给了年轻保镖。没想到门一开，于彩云居然又回来了，站在门外。他知道这件事后，立刻从年轻保镖那里抢过了支持小组的地址纸条，这让年轻保镖心中的不满爆发。他指责于彩云两人打了起来。男人的友情就是这样奇妙，打架后他们反而更加坦诚，感情更好。年轻保镖勉强接受了他的解释。尹自由本来今天不想出门，没想到突然被仙鱼仔叫去见面，而于彩云趁机偷偷去医院见了前总统李文奎。仙鱼仔这次见面很不一样，他居然换掉了平时的西装，穿上了似乎要去露营的休闲装，还亲自为尹自由铺垫子煎肉。这个地方据说是仙鱼仔通常不让外人来的秘密基地，他通常独自一人在这里享受一些独处的时光。尹自由的态度还是那么官方，仙鱼仔却出奇的温柔和亲切。在另一边，于彩云把自己的怀疑全都告诉了李文奎。李文奎听后非常吃惊，他们怎么可能这样做？就为了让于彩云加入他们。于彩云这才恍然大悟，自己不过是棋盘上的一颗小卒，有人在背后策划，根本不把人命当回事。这个人可能并不是李文奎，但这个对手显然很难对付。他回到总理府时，正好赶上尹自由和总理仙鱼仔刚见完面。这时一个电话直接打到了仙鱼仔的手机上。仙鱼仔对父亲插手太多感到不满，他刚接待完客人，对方竟然已经知道了。仙鱼根听说仙鱼仔竟然把尹自由称作客人感到恶心，他质问自己的儿子，这让仙鱼仔非常愤怒，直接挂断了电话。仙鱼根从这态度中加深了自己的怀疑。那晚尹自由在于彩云家又产生了幻听，似乎听到了门外杀手的脚步声。打开门，发现脚步声其实是于彩云的，松了一口气后赶紧关上门。他忍不住瘫坐在地上，于彩云坐在门外安慰他。他态度改变，是因为他了解了 BF 公司的创立故事。尹自由创建这家公司的初衷，是因为一次活猪填埋事件，那一幕把所有人都吓到吐了。尹自由因此休学2个学期，回来后他说的第一句话是，人类仍旧受困于食物链，还得依赖动植物生存，这样就永远不可能成为顶端物种。如果能全面生产肉类和食物，人类才能真正从食物链中解脱，那时我们才是真正的顶端物种。但大家都不了解尹自由的远大志向，总是误解他的意图。最大的误解就是以为他只在乎赚钱，如果真是为了钱，他早就卖掉公司享受豪华生活去了。于彩云真不该在尹自由救他一命后还说尹自由只想赚钱。尹自由真正想做的是解放全人类，改变人们必须依赖自然才能生存的现状。但实际上
于彩云听到的那些话，并非是 BF 公司成立的真正原因，真正的原因其实是尹自由的双胞胎妹妹不慎吃了受污染的牛肉，结果患上了人类疯牛病。这是一种无药可治的病，尹自由只能眼睁睁看着妹妹去世，最后只能把她火化。从此制造安全的肉类和培养器官成了他的一种执念，他时刻都在后悔没有保留妹妹的遗体。如果保存了遗体，他或许能重建一个躯体，让妹妹复活。于彩云并不知道这一切，他还以为尹自由拼命研究器官是为了创造完美的人类，延长人类的寿命。但尹自由打算逐步推进，人工培育的器官就像培养肉，一旦开始大规模生产，市场竞争自然会让价格下降。到那时，普通人也能用上他的技术，不仅仅服务于富人，而是让每个人都健康，健康到老。于彩云对尹自由的想法感到震撼，但还是觉得不太乐观。这一晚的坦诚交流，终于消除了吕彩云对尹自由的误解。第二天，2个保镖来到了互助团体，他们冒充金教授的儿子和小舅子，试图了解金教授生前的事，确认金教授确实在此结交了一个朋友。年轻的保镖不依不饶，最终弄到了那个朋友的姓名和地址。2人查了地址，但什么也没找到。但在离开时，于彩云认出了一辆车，这车之前出现过他家周围。他们立刻跟踪那辆车，车上的司机很快发现了，竟然试图甩掉他们。2车展开了追逐，司机开进了死胡同后跳车逃跑。2个保镖分头行动，年轻的保镖在胡同里截住了司机，没想到他忘了穿防弹衣，结果被司机刺伤了腰部。幸好于彩云凭借敏锐的听觉，及时赶到救了年轻保镖。于彩云是尹自由的专职保镖，他被派来调查一个涉嫌谋杀的男子，却在关键时刻与同事走散。同事最后追上了那个男子，结果出乎意料，没想到的是，杀手技艺高超，原是大公司的顶尖保镖，竟然打不过他。年轻保镖被一刀致命。于彩云听到动静赶来，却被赶到的警察误当作凶手。警察包围他一个人，想现场把他逮捕。即便于彩云告诉警察真凶还在附近，警察还是不信，依旧不肯放手。韩国警察的表现总是让人失望，在这方面从不让人意外。看他们不信，于彩云决定自己行动。于彩云急于抓凶，开始挣扎，他轻轻一用力，就把身后的警察震飞出去。这一幕，他仿佛变成了武侠小说中的高手，但这毕竟是现实，这不是随便杀几个官差就没事的武侠。于彩云的行为还让他多了一个袭警的罪名。尹自由听说后马上去了警局，他的得力助手却在背后给尹自由的对手打电话，原来他是对手派来的间谍，他一直在向对手通风报信，是他让杀手提前知道于彩云和保镖的行踪，让杀手顺利逃走，甚至还杀害了一个保镖。现在他知道自己暴露了，打算立刻逃跑，但咸鱼根想继续利用他。咸鱼根想找到杀手，但杀手已经察觉，意识到可能会被灭口，他挂断了鲜鱼根的电话，消除了自己所有的踪迹，然后潜逃了。鲜鱼根找不到人了，只好给自己的儿子打电话，现任韩国总理鲜鱼仔，让他来处理这件事。鲜鱼仔联系警方了解了案件详情，看到了于彩云轻松举起警员的视频，他兴奋得几乎疯了，因为于彩云的变化证明了 BF 公司掌握了尖端技术，他们有能力改造人类，换句话说，让这些极度畏惧死亡的权贵得以长生。尹自由的心情却因保镖之死陷入悲痛，他非常自责，认为是自己冲动的命令导致年轻保镖失去了生命。但于彩云提醒他，他们的行踪被提前泄露，公司内肯定还藏着内鬼，这条线索极其重要，是用一条人命换来的。尹自由决心一定要揪出这个内鬼，但此时于彩云却说想要辞职。尹自由没有挽留他，直接离开了见面室。于彩云却在他离开时叫住了他，悄悄地在他耳边透露了一件事。得知尹自由来访警察局长，立刻恭敬地前去迎接，带他进了自己的办公室，向他详细说明了案情。但他不知道，尹自由鼻梁上的眼镜是带有全息监控功能的。他在查看这些警方资料时，所有的信息也都被同步传回了公司。利用 BF 公司的先进大数据技术和人工智能，他们立刻找到了捕捉到杀手的监控视频，并且绘制了嫌疑人的肖像。同时，他们发现了杀手焚烧车辆的地点。尹自由把这个地点报告给了警察，警察们对此感到非常震惊。于彩云刚从警局出来，就被鲜鱼仔急忙带走。他很想了解于彩云的特殊能力到底有多特殊。于彩云对鲜鱼仔也持有怀疑，毕竟当年的案件明明是有内鬼将情报泄露给了恐怖分子，导致鲜鱼仔的外公李文奎被袭击，而那个内鬼的家人
却能以特殊人才的身份顺利移民海外，过着舒适的生活。作为韩国总理的鲜鱼仔，本可以仅凭一句话让韩国大使馆停止发放签证，但他却没有这么做，这背后肯定有蹊跷。鲜鱼仔反问于彩云，为什么会觉得他这个总理会滥用职权？这样的反应无疑是在暴露自己。于彩云因此确认了他的怀疑，这一切都与他有关。鲜鱼仔没有理由害自己的外公，但他的父亲鲜鱼根有足够的动机。李文奎遇难后不久，鲜鱼根就与李文奎的女儿成功离婚。于彩云认为很可能是鲜鱼根暗中操作，目的是为了摧毁他的岳父李文奎，然后顺利离婚。被这么一说，鲜鱼仔气急败坏，直接伸手想打于彩云，结果一拳下去就鼻血直流。和普通人比起来，他的鼻血似乎特别多。于彩云意识到鲜鱼仔可能患有血友病，总理鲜鱼仔其实身患重病。基于对 BF 公司采取行动的原因，尹自由得知于彩云被带走后，立即根据定位赶到总理府邸救人。恰好面对鲜鱼仔的枪口，他已经确认了于彩云的特殊性，想要说服尹自由跟他合作。他甚至愿意保守尹自由的秘密，不告诉他自己的父亲，只要尹自由同意让他成为第二个体验 BF 公司技术的人。尹自由表示这很容易办到，只需总理立刻修改法律，他将立即向全世界宣布公司的成就，推进技术商业化，服务全人类。但鲜鱼仔并不想公开这些技术，他梦想得到长生不老的神果，却不愿意普通人也能尝一口。毕竟如果每个人都能长生不老，他怎能显示自己的与众不同？他的种种理由在尹自由看来全是借口。当尹自由拒绝后，鲜鱼仔终于露出真面目，他威胁要与尹自由决裂。于彩云也将对 BF 公司发动攻击，以非法实验为由进行搜查和扣押。可尹自由从不畏惧威胁，他愤然离去。公司这边却传来好消息，他们发现了内奸。出乎所有人意料的是，内奸竟然是郑总监，他被当场抓获，人赃俱获。面对确凿证据，他仍在抵赖。于彩云想对他加强审讯，在最后关头，尹自由心软，阻止了对内奸的严厉处罚。郑总监不满于彩云装作好人，他直接揭露自己也是内鬼。于彩云没有做出辩解，他承认确实是在鲜鱼仔的安排下才加入了 BF 公司，但他来这里的真正目的只是调查几年前的爆炸案，查看是否和尹自由有关。尹自由对此感到非常失望。于彩云坚称他没有泄露任何 BF 的信息，之前怀疑尹子由是因为那时他不太了解尹子由，现在了解尹子由后，他只想帮助尹子由找到幕后黑手，但尹子由却让他离开。相比于于彩云，同为暴露身份的内奸，郑总监的境遇要凄惨得多。尹子由放走了于彩云，但对外宣称他失踪，实际上把郑总监关在实验室刑讯逼供。温总监建议尹子由不要放走于彩云，他怀疑于彩云和郑总监互相掩护，就像电影《风声》里的女主一样，至少确保一个内奸能够逃脱。但尹自由早有准备，他们使用了电子皮肤技术，治愈了于彩云的耳蜗伤病。一旦于彩云做出危害 BF 公司及尹自由的行为，他们可以远程控制电子皮肤，使于彩云头疼欲裂。那天总理鲜鱼仔急忙召开会议，开始给尹自由编造罪名，想要对他的公司进行搜查和扣押。这时尹自由已经感到危机逼近，为了更好地应对危机，他决定把在于彩云家的行李搬回公司。收拾东西时，他不由自主地回想起当初坐在院子里的情景，和那个年轻的保镖，还有于彩云一起闲聊的日子。于彩云最近打算卖掉他那套位置优越、设施完善的老房子，因为他外甥女在美国上学，需要一大笔学费。当时那个年轻保镖劝他要考虑考虑自己，即便卖房支持外甥女的学业，等他将来有成就了，可能也不会记得他这个舅舅的好。于彩云年纪也不小了，没房子怎么能结婚呢？但每个家庭都有自己的难处，于彩云觉得如果他不帮助外甥女，就没别人能帮他了。这孩子对牛奶过敏，所以在韩国经常会吃了标明无牛奶的食品后被紧急送医。这样的孩子吃东西总得特别小心，但韩国似乎不太容纳与众不同的人。别人都吃生日蛋糕，为何你不吃？就因为这种荒谬的理由，他的外甥女被霸凌了。但在美国，他再也没因这种事被送到急诊室。那时候他们三个像朋友一样聊天，但现在那个年轻保镖去世了，于彩云变成了内奸，他们再也无法重回那些时光。同时于彩云回到了金教授曾参与的互助团体，他开始仔细调查。根据周围人的证言，他开始怀疑金教授可能只是短短几次见面就已经被洗脑了。温总监听到这个消息非常震惊，
为了回报于彩云，他向于彩云透露了一些信息，关于那起年代久远的爆炸案件。那个案件始终很神秘，爆炸发生的地点很偏僻，使用的炸药和安放方式都非常专业。温总监的这番话无意中验证了于彩云的怀疑，这起爆炸案背后隐藏着秘密。通常敏锐的温总监却在这件事上犯了一个所有男人都可能犯的错误。郑总监只是装出可怜的样子，说了几句表示对他的好感，他便心生怜悯，甚至相信了郑总监的谎言。他误信了温总监，他背叛公司的说法完全是无稽之谈，只不过是和朋友闲聊而已。那个神秘的号码不过是他在泳池遇见的一个姐姐。温总监出于同情，真的就停止了对郑总监的审问，觉得他可能真的是被洗脑的无辜者。他把餐盘和勺子留下，让郑总监自己动手吃，但郑总监拿起勺子就试图用它撬开绑在椅子上的带子。温总监转头建议尹自由把郑总监交给警方处理，留着他只是发泄情绪而已，对他们没什么实际帮助。奥森集团市值高达数千兆，而 BF 公司的市值连奥森集团的1/4都不到。尹自由明白温总监的话很有道理，但他仍然不想就此放弃，为此他决定孤注一掷。第二天，尹自由命令手下在全韩国大街小巷留下了摄影器材，开始进行直播。他向公众宣布 F 公司已能培育人体器官，这是一个划时代的技术，能给无数绝症患者带来希望。因此他向社会公开征求愿意参与实验的志愿者，参与的患者将由 BF 公司承担所有治疗费用。为证明公司技术的可靠性，他将首先尝试这项新技术，用全套人造器官替换自己的原有器官，这样3个月后大家可以直接看到效果。鲜鱼仔对他的大胆行为感到震惊，只好进行正式的谴责。作为总理，他批评尹自由以健康为诱饵，试图以韩国国民为实验对象，只为追求个人野心。温总监也对这一消息感到震惊。于彩云找到了尹自由，他建议尹自由公开自己接受过 BF 公司的技术，这样他本人就是一个活生生的例证，无需尹自由更换器官来证明。但于彩云的例子没有 BF 公司总裁亲自示范来的震撼，他要用这种方式向全世界证明他的技术是可靠的，这也是对抗道森集团觊觎的最佳策略。于彩云见状不再劝阻，既然问题根源是道森集团，他决定找一个次优的方法对付道森集团。于彩云直接去找李文奎前总统，向他表达了自己的疑虑。当年李文奎总统在玉溪，消息很可能是从家里泄露的，或者下手的人可能是 Z 他的前女婿鲜鱼根。但于彩云还没放弃，他离开后又去找了李文奎的女儿，也就是鲜鱼根的前妻。他会对他说什么呢？韩国总统因爆炸受伤断了双腿，总统的保镖于彩云多年追查，终于找到了真凶，竟然是总统的前女婿鲜鱼根。面对于彩云的追问，已与鲜鱼根离婚的总统女儿一开始坚决否认，但在儿子咸鱼仔的逼问下说出了真相。真相是，总统的女儿发现丈夫咸鱼根有外遇，原本只是想搜集出轨证据，用来应对离婚诉讼，但出乎意料的是，她在鲜鱼根的手机中发现了，她搜查的是 TAP， 这是一种炸药的缩写。总统李文奎就是被这种炸药伤到的。总统的女儿意识到，她的丈夫可能就是策划袭击她父亲的人，她非常愤怒，甚至曾经直面鲜鱼根，但鲜鱼根解释说，她只是出于对岳父受伤的好奇。时间过去太久，总统的女儿也开始记不清那次搜索是在她父亲受伤前还是后。于彩云不相信是在受伤后她看到的，因为那会儿她已决定离婚，没理由再查看鲜鱼根的手机了。这个女人只是为了让自己好过一点而欺骗自己。千金面对真相时再也无法自欺欺人，她早在玉溪事件前就发现了相关的搜索记录。崩溃之下，她忍不住给父亲打了个道歉电话，这让李文奎确信凶手竟是自己的前女婿，而自己的女儿竟然一直知情。出乎意料，他苦苦寻找的凶手竟是自己的亲人。李文奎气得当场晕倒。温山总监带着礼物前往曾试图自杀袭击尹自由的农户家，他在这里找到了新线索。原来那个伪装身份潜入金教授身边洗脑的杀人犯，还以假名牧师的身份见过农户，他利用牧师的身份对农户进行洗脑，诱使他对尹自由实施自杀式袭击。经过及时救治，李文奎终于醒来，但他一时间变得迷糊，甚至错把自己的外孙鲜羽当成了于彩云。现在的他已经不想继续追查，只希望于彩云能放下这一切。鲜鱼仔却反问外公是否不想报仇。李文奎原本就是为了外孙才想要掩盖这件事，他不希望自己的外孙因为父亲是杀人犯的事实受到伤害。
鲜鱼仔到了堑后，走出了病房。他决定利用这件事来摆脱父亲的控制，只有这样，才能摆脱被人操控的命运。与此同时，于彩云为了追查真相，再次来到监狱，但他未料到会再次面对当年的恐怖袭击。这个替罪羊始终不愿见他。于彩云清楚他在担心什么，所以他赶紧写了张便签，让警方转交给他。果不其然，对方看了便签后改变了想法，同意见他一次。于彩云直接开门见山，揭露真正的幕后黑手是鲜鱼根。那个替罪羊是因为家人被控制，才不得不被迫背黑锅，换取家人安全。如果替罪羊愿意配合，于彩云保证在确保其家人安全的前提下，揭露真相，为他洗清冤屈。替罪羊听后泪流满面，他承认事情确实如于彩云所猜，他这样做是因为家人受到威胁，幕后之人势力庞大，他不得不背这个黑锅。是这个人通过他表哥，让表哥充当中间人，告诉他只有背锅才能保命。如果于彩云需要证据，就得找到那个表哥。同时在 BF 公司正总监假死，欺骗了公司的人，解开了束缚。一旦解放，马上劫持了公司的研究员，想要逃离公司，但关键时刻研究员跳车逃了，安全主管抓住机会让大门关闭，郑总监的车没能冲出 BF 公司，直接撞上了大门。这时 BF 公司的副总温总监正在门外向媒体发表演说，明确表示他反对自由器官移植。回到公司后，他透露自己查到的有关杀人犯的信息。紧接着于彩云带来了自己发现的真相，咸鱼根正是策划了那场大型恐怖袭击的幕后黑手。两条好消息给了尹自佑解决问题的一线希望，但是尹自佑直觉里感到这其中有陷阱，因为分享情报并不是鲜鱼仔的常态，除非他有意陷害某人，只需他一句话，他妈妈就不会把真相告诉于彩云。尹子由感觉到鲜鱼仔是想借他之手除掉咸鱼根，他猜对了一部分，却没猜到另一部分。咸鱼仔不仅想让咸鱼根失败，还打算从尹自由这里拿到人造器官的资料，方便道森掌握相同的技术。下一秒，接到郑总监车祸逃跑的消息，他们唯一的人证也没了。尹自由立刻感到头痛。这时候于彩云提出，他可以去找背锅侠的表哥作证，但要尹自由先答应他一个条件，他不图钱也不图名，只希望尹自由在他回来前不进行任何器官手术。尹自由本想避而不谈，但吕彩云坚持不懈，尹自由也只好同意。温总监来到病房外，得知郑总监用来逃跑的汤勺，真巧，正是他一时心软留给郑总监的。情感在事业中往往是绊脚石，尹自由向来冷酷无情，一心只想着工作，但此刻他也开始动摇。看着保镖和彩云离开，他竟然有点舍不得，但他还是找到了各个领域的专家来帮他准备进行器官移植手术。意识到事不宜迟，他立刻动用了总理的权力，下令检察官搜查 BF 公司，同时指示黑客攻击 BF 公司的人工智能系统。尹自由也希望所有器官移植领域的专家把他们的技术和知识转化为数据，让 BF 公司的 AI 能够进行学习，届时开发出高精度的智能电子机械臂，辅助进行器官移植手术，在必要时甚至无需人类参与，仅靠 AI 就能完成一场器官移植。如果这技术成真，将会惠及全人类。参与的专家们虽不至于名垂青史，至少能够获得几个诺贝尔奖。那些顶尖医学专家平时忙于手术，哪有时间听这些套话，却被尹自由描述的美好前景迷惑，眼睛都亮了。只有温总监因为风险考虑，对这个计划持保留态度。尹自由根本不在乎他的反对，哪有老板会完全听从下属的？他是老板，他做决定，但还有件事让他束手无策，就是他的2个得力助手背叛了他，还有一个杀了他保镖的凶手一直逍遥法外，至今未被捕捉。尹威逼已经无效，尹自由只能另觅他法。对那个杀人犯来说，他是道森集团的一块污点，如果被道森集团捉到，肯定会被那个冷酷的人先发制人，他们肯定会把这个污点彻底抹除。杀人犯其实不想去见尹自由，但道森追得紧，他也没办法。道森对他真的起了杀意，他身上的伤也很重，没办法，只能将就一下，向尹子佑求援。他没别的要求，只希望能有顿热乎饭吃。正好这时候，郑总监醒来了，但他忘了自己是内鬼的事。尹子佑原本想去见郑总监，看看他是不是真的失忆，但路上接到了杀人犯的电话，只得改变计划。他不知道的是 BF 公司的 AI 已经被敌方黑客拦了，也就是说他的行踪被泄露了。他的到来反而让道森方知道了杀人犯的位置，他们马上就赶来了。双方在楼顶停车场碰头了。尹自由最靠谱的2个保镖
一个不在，一个死了。其他的保镖在关键时刻弃主而逃，旁观者无动于衷地看着尹自由的车被撞下楼去，车上还有尹自由和杀人犯。没办法，重伤的尹自由等不到于彩云，只能急中生智，用尚未完善的技术做移植。鲜鱼仔抓住机会，命令手下趁机搜查，对 BF 公司展开了彻查。温总监急得像热锅上的蚂蚁，蒋英石才刚锁门，就遭到了黑客攻击，他完全失去了对公司和外界的控制。大门被黑客打开了，尹自由正在手术室接受器官移植，突然之间技术支持全都断了。更糟的是，一些不明身份的人破窗而入，他们持枪闯入公司核心区，他们的目标不仅仅是公司的技术和资料，还有研发的人体器官，目的是破坏尹自由的手术。幸运的是，于彩云及时赶回，他开始与这些黑衣人搏斗，虽然干掉了几个，但自己也受了伤。他艰难地走到尹自由手术室外，竟发现安全总监被挟持，有了人质，于彩云不敢贸然行动，只能被迫投降。在安全总监的带领下，黑衣人闯入手术室，这时手术才进行到一半，于彩云带着几个黑衣人进了他们惦记的器官培育室。其中一个黑衣人注意到了躺在病床上的杀人犯，正准备开枪灭口，杀人犯突然反击，结果被射中几枪，当场死亡。培育室里的于彩云又和他们展开了搏斗，一个女研究员从器官培育室冲出来，帮着缠住了一个黑衣人，手术室的黑衣人也被研究员们围攻。于彩云拼命抗战，最终解决了培育室的黑衣人。解决完之后，他也精疲力尽闭上了眼睛。他已尽力保护尹自由，咸鱼仔确信他今晚必胜，甚至已经答应了一个采访节目的邀请。但他万万没想到 F 公司在尹自由重伤后竟然还能坚持，发布了一份应对声明，揭露了鲜鱼根的恶行。鲜鱼仔在接受采访时坚称 BF 公司在陷害他，并说于彩云有精神问题。记者却掏出了一段电话录音，这录音是 BF 公司模仿内监正总监的声音与鲜鱼根的通话。通话中，鲜鱼根似乎承认了自己的计划，这样的确凿证据连鲜鱼仔也无法掩饰事实。他装作失魂落魄地回办公室，关上门后却偷笑了起来，这样他就可以将那个总是对他指手画脚的父亲送进监狱，不再需要扮演乖巧的鲜鱼，不必再像提线木偶一样，他可以提前很多年直接继承家业，成为新的鲜鱼会长。不过话说回来，每个皇帝都想永生，可是哪有60年的太子？皇帝越长寿，太子的日子就越危险。咸鱼根也想获得永生技术，但这技术最不能用在他那控制欲强的老爸身上，即便非要用，也得等他完成玄武门之变，将老爸关起来，老头子想活多久都行。咸鱼根气坏了，这才明白儿子确实是自家血脉，这个家伙居然胜过了老辈。就这么，咸鱼根被自己儿子送进了监狱，咸鱼仔干脆的辞职了，回家接管了家族企业，成了新的会长。他甚至抢到了 BF 公司的资料和尹自由的去世消息。一切尘埃落定后，尹自由和于彩云真的就这样走了吗？在 BF 公司最秘密的房间里，于彩云突然听到尹自由的声音，他又睁开了眼睛。看现状，尹自由是不是真的死了，还是个问号？难道有第2季吗？